大家好，我是安之，今天是星期二，然后照例更新了。今天我要吃的是上一次说的好好吃的熊本拉面，然后这个是地铁口的学长的炒面，然后这饼干是小伙伴才送给我的，然后还有喵酱准备的和这个一起的紫菜蛋花汤是冲的。因为面已经煮了一会儿了，我又泡了一会儿，我现在就要开始吃了。果然是被煮得软软的。这儿有一个蛋，应该是溏心蛋吧。这个面是咸鲜的味道。因为这个盆儿小了，可能汤放的有点少，今天有一点咸了，不过还是很鲜。汤非常的粘稠。我还煮了火腿肠，喝口紫菜蛋花汤。感觉好满足啊！感觉边吃饭边喝汤，其实挺幸福的。这一盒炒面，它其实要多一点，然后现在是下午中午盛的，然后常吃了一点点，所以就没那么满了。但它本来买来也没有那么满的。果然没有中午的时候好吃呢。样子不怎么好看，但味道还行，挺香的。里面有大块的蛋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是刚开始吃觉得新奇，现在越来越觉得不好吃了，反而这个学长生意越来越好了。我最喜欢的搭配就是甜的和辣的，或者咸的和甜的配在一起吃，所以我现在又要吃一点蔓越莓。这个蔓越莓是一个小伙伴给我寄给我的，然后还专门写了一封信，我发在微博上了。我很喜欢吃蔓越莓饼干。真的好好吃啊！就是很酥很软，然后奶味儿非常的浓，幸福。真的好好吃啊！这个面也要赶紧点吃，不然会越来越软。
我昨天发了一个品尝蛋糕的视频，那不是昨天吃的，是前天早上吃的。然后我发现有一些小伙伴说吃的少，然后舍不得吃。我当然舍不得吃呢，我觉得就感觉那些挺精致的，就舍不得一次把它们给吃掉，有点觉得自己是暴殄天物的感觉。然后好像有一些小伙伴并不怎么爱看，没关系。啊，这蛋清还有点这个样，我不怎么爱吃蛋黄啊，蛋白，像温泉蛋的感觉。啊，我要把它戳破了，大家能看到吗？还有一根面条在这上面。哇哇哇哇，看了没？哦，好像滴下去了。等它，待会儿来尝。吃这个溏心蛋好舒服啊，吃下去就是那种很细腻的蛋黄的感觉。哎，荣哥说是感觉没关系，其实也挺难过的。我以为大家只是像阮哥哥说的那样，就看我吃就好，不会介意我吃什么，吃或者吃多或者吃少。原来小伙伴还是喜欢看我吃很多，荣哥儿伤心了。开玩笑，开玩笑。炒面真的没有以前那么好吃了。不知道是第一次吃，看那时候没那么多要求还是怎样，现在觉得没那么好吃了。这是我们最后一次给他的机会了，他没有把握住。这是喵酱送我的面，他现在澳大利亚有自己的店餐厅呢，我觉得那就是我的梦想，希望他就是生意兴隆。有这有个小曲奇饼干，挺可爱的。过完了。这里面很多紫菜和蛋花。最近有许多小伙伴跟我说，好像 B 站娱乐区又有出了很多做吃播的 UP 主，荣哥也去看了，感觉就
长江后浪推前浪越来越多的。哎，有的时候觉得就是希望小伙伴只喜欢自己。阮哥说人家怎么可能只喜欢你一个人？后来我又想了想，是啊，我自己也一会儿又喜欢鹿晗，一会儿又喜欢吴亦凡，现在又喜欢灿烈的，我自己都是一会儿喜欢这个，一会儿喜欢那个，怎么能要求别人只喜欢自己了？然后后来我就想通了。看，好满足啊！这里面有肉和蛋，还有包菜。这个饼干好像是一个小伙伴自己在淘宝店卖的，然后他说这个好像叫蔓越莓蒂斯烤提，杏仁蔓越莓蒂斯烤提嘛，比斯烤提，不懂。他说要用泡咖啡味道更好，然后我就冲了咖啡，纯咖啡没放牛奶的咖啡。然后他说这个很硬，让我尝一尝。我先自己尝，看不泡咖啡怎么样？哦，好硬啊！它的饼干很硬，但是里面的蔓越莓烤的软软的。这小伙伴跟我说，好像这个里面有一种调料是用红酒来很好的红酒来泡过的，你感觉能尝到有一种那种酒的感觉，可能是心理作用。来，我泡一泡，泡多久呢？不知道，适可而止，随心所欲。哎呀，我觉得我自己尝不出来，就有点苦苦的咖啡的味道。龙哥发现自己尝不出来，这个和蔓越莓比起来没有那么甜，要硬一点。哎，说不出来的味道。再泡一个，泡久一点。先吃着面，让它泡着。用咖啡泡一会儿，没有那么硬了，然后有一种咖啡的味道，但我确实不怎么能体会到。可能是我人比较粗糙了。
因为是下午了，就不喝这个咖啡了。这个咖啡很浓的，我用咖啡粉泡的，冲的。辜负这位小伙伴了，人干没有尝出来，但感觉是很用心的做的。如果大家想吃的话，可以去他看一看，他好像叫苏可家庭烘焙嘛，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看一看。以后荣哥还是挺就吃一些，不用自己烤的那种，就吃点家乡特产什么的就好了。如果小伙伴要送礼物的话，最近都老送礼物，挺不好意思的，谢谢大家。还剩下炒面。荣哥本来还想吃一个饺子的，怎么说，吃这2个就能饱，但再吃一份饺子也不会怎么样。因为昨天好像大家都说就吃的比较少，看起来不怎么开心。然后阮哥哥阻止我了，说吃那么多干什么？吃个合适就好。然后就换成这个饼干。满足。汤就不喝完了，还有炒面了，还有紫菜蛋花汤。就在4月，就是清明节的时候，另外一个 UP 主阮黎珠他会来找我玩，然后我们会在广州一日游，我很期待啊！这2天正在筹划，最喜欢计划，就是慢慢的计划呀，去干一件很开心的事情的感觉了。肉，我和阮哥、锤哥一起建的那个小伙伴们的讨论群，现在已经有150多个小伙伴在里面讨论了，我觉得挺开心的。我要的是麻辣，就是最辣的，真的有点辣，看起来不怎么辣，但里面有一些零零碎碎的小辣椒，好辣呀！不过能在广州吃到那么辣的也是罕见。
周四7点钟晚上还会直播的哟，顺便预告一下。这饼干，这是这位小伙伴亲手烤的，就觉得吃起来都挺，每一口都挺珍惜的。然后还有，在选那个群里面还有小伙伴帮我画，他是学画画的，然后帮我画了自画像，还画了明信片寄给我，我也觉得挺开心的。就觉得做这个节目以来，就有很多的感动还有感激，谢谢大家。不，大家什么都没看到，太满了这牛奶。周四想吃什么还没有想好呢。周四挺开心的，可以跟看的小伙伴们聊天。真的吃起来挺幸福的。不怎么盛得起来哟。最近广州老是下雨，很潮湿，都又给自己不跑步找了冒失合理的借口。明天又要上体育课，不想上瑜伽课。然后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，周四会有直播，晚上7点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